感染了新冠病毒之后出现咳嗽、咳痰的症状都是很正常的，而且呢，新冠病毒感染之后的咳嗽呢，会比普通感冒和流感相关的咳嗽更加严重一些。那么，如果该患者呢既往没有出现卡血的情况，那么这次感染新冠后发生了卡血，但是如果是痰中带血，而且呢血在我们痰液的表面，那么这只是黏膜的损伤，这种情况呢就不需要过分紧张，保持观察就可以了。而如果说血和痰液是相互混合均匀的，那么这个血液它就来自于我们下呼吸道，而且很有可能是来自于细支气管肺泡。那么这个时候就需要提高警惕了，要高度关注。如果卡血量继续增加，呈现鲜红色，就要尽快的去医院做相关的一些检查和治疗。一般来说，我们的咳嗽其实是可以自然缓解的。当我们的咳嗽在3周以后还是没有得到一个有效的缓解，这个时候就建议要去医院专科进行检查。我是许医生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健康小知识。